内卷这个词儿，相信大家最近听了不少啊，手机圈自然也会跟着卷起来。除了拼影像、拼屏幕、拼充电以外啊，今年手机在贝壳上也玩出了更多的花样，让手机变色。今天我们就聊聊电致变色技术。首款上市的电致变色手机是 OPPO Reno5 Pro Plus 艺术家限定版，通过轻敲2下手机的背部，就可以让银色的贝壳变成蓝色。当然了，这种变色是可逆的啊。之后 Reno6 Pro Plus 名侦探柯南限定版同样引入了这种技术，可以将手机贝壳从银色变成红色。那么问题来了，究竟是如何让手机变色呢？所谓电致变色啊，就是电致变色材料的光学属性，它可以在外加电场的作用下发生稳定可逆的颜色变化现象，主要表现为颜色或者透明度的可逆变化。简单点说，日常的手机贝壳只有1层，而电致变色的贝壳玻璃则有3层，和三明治一样啊，上下是玻璃，而中间就是可以通电改变颜色或者透明度的材料。电致变色指的是这一类技术，这些通过外加电场改变玻璃显示效果的都可以称为电致变色。它并不是一个新技术啊，其实早在建筑行业就有广泛的应用，比如很多摩天大楼的外玻璃上都使用的是第1代无机固体电致变色材料，一些飞机上的窗户啊，按一下按钮它就变暗了。用的是第2代液态电致变色材料，这些材料或多或少都会有一些问题，比如说厚重、功耗高、变色太慢等等。OPPO 使用的是光毅科技的技术方案，他们研发了一种凝胶态的有机小分子材料，作为柔性电致变色膜片，厚度仅为 0.15 毫米，轻约 1.5 克啊，更轻薄，变色速度你现在看着好像不快是吧？但照之前其实快多了，循环周期也更长，可以达到3万次以上，足以满足一个手机3年左右的使用周期。同样使用电致变色工艺技术的还有华为刚刚发布的 P50 Pro 涟漪云波配色，在正常情况下它呈现的是一种淡蓝色，华为将这种工艺和电话铃声结合，当来电话的时候，后壳就会跟着铃声的震动变色，呈现出水波荡漾的感觉。它与 OPPO 最大的区别就是它变色速度非常快啊，毫秒级别的变色。华为其实并没有改变材料底层的颜色啊，比如说变成红的或者变成蓝的，它其实是通过改变玻璃的透明度，在透明度和雾化之间毫秒级切换，来达到不同的视觉效果。因为它速度够快，从而可以实现合着音乐闪动的效果。但是由于电致变色玻璃三明治的结构啊，周围的一圈也就是曲面的这里啊是没办法跟着一起变色的。除了 OPPO、华为之外，vivo 前段时间也推出了 S10 系列，有这种变色的玩法。vivo 采用的是一种光致变色的材料，当手机被紫外光线照射后，从浅蓝色变成深蓝色。如果你恰巧还有一个紫外线灯，你可以拥有这样的以及这样的新手机。它的好处是不用电，有阳光就可以了，不过速度也不快啊，但是玩法不少啊。对了，之前坚果 R 的光阴特别版也使用了紫外线照射就会浮现图案的后壳，这几种技术方案你更喜欢哪一种呢？相比手机内部的提升，外观上的改变啊，更能给人最明显、最直接的印象。可以看出，为了避免手机同质化这个现象，手机厂商们也是在探索背部设计更多的可能性。对于男性来说啊，可能吸引力确实不大啊，但是对于很多追求漂亮的女孩子，颜值即正义啊，就不一定了。如果是你，变色这个点会不会成为你选机的要素呢？是的请扣1，不会请扣2，欢迎弹幕。OK 啊，这期视频我们就先跟大家聊到这儿。如果还有什么想让我们聊的技术点或者想知道的，欢迎在弹幕或者评论区或者私信或者说公号的后台都发给我们就可以了。刚我头皮较少，白问，我们下周再见。